大家好，我是北川。啊，北川老师现在在我旁边开了一辆很大的车，太大了，那个车太舒服了，我觉得很宽敞。第一次坐这么大的 SUV， 就七座的，第一次开这么大 SUV， 太舒服了，舒舒服服 ，SSFF。你懂这个缩写？缩写梗啊！不要看我是八零后啊！你别吹牛，我可是要考你的哟。可以，没问题，考。地，大大的都大，啊，大的都大，多的都多，懂的都懂。那种大宽的马路就特别适合这种大的宽的车，懂不都懂吧？然后因为也很高嘛，在大车上就感觉哇塞，真爽。前面怎么了？啥情况啊？我们先去看一眼吧。好。哎，前面怎么了呀？我觉得咱们这么大的南瓜，要不然去您家，我帮您把这个南瓜做了吧，好不好？对，他是一个特别有名的大厨。是这边吗？是。好嘞，下车，咱们去尝尝北川老师的手艺。好嘞。今天我们的给大家做了好多好多好吃的，你看，就是我们用那个大南瓜做了牛腩南瓜盅，咸蛋黄炒南瓜，葱油南瓜，然后我们面前的这个小盅里面是一个甜汤银耳百合南瓜，这个环境也特别好，就好久没有这种感觉了。对，好像家里团圆饭那种，坐着一个大桌。对，现在这个天气也特舒服，坐这儿哇，真好。在路上的时候看见你们这边田都非常整齐，然后挨得也非常密集。现在是有新的科技还是机械化了？机械化了啊！机械化，拔出去算机械化，就会方便很多。在一边吃一边聊，来来来，一碗里夹菜。对，这个大南瓜真是物尽其用啊！一个南瓜做了这么多菜。我们平时吃的食物以分量精巧又精致为主，很多大型食材对我们来说非常陌生。原来我们熟悉的餐桌惯常的另一面，是不同地域特色和不同的文化背后凝聚着这片土地上人们的辛劳。我们带着好奇心出发，却在这收获着惊喜和温暖。走了，我们要回家了。谢谢谢谢，欢迎你来。谢谢谢谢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走了，欢迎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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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好的，下次再来，再见啊！